那我总是吧。你想想看，就算秦月把孩子给了你，他也不会不闹的，说不定将来还会闹出什么乱子来。我当初之所以同意你，纯粹是为了你考虑。可是你看，现在事情这个样子，还不如算了。我就不信，我还怀不上孩子了。哎呀，不是，即使你怀上孩子了。 那秦月的孩子也是我的孩子呀，我不能不管不问吧？那你怎么办？他不给你，他凭什么不给？他能给孩子什么？那合着你还就下决心要争这个孩子了？那你说我怎么办呀？我这不是怎么办不怎么办的问题。我告诉你，魏明，是这件事情已经非常严重的影响了我们之间的感情。哦，我夹在中间算怎么回事？ 圆圆，我和秦月的事儿你也知道，这也不是说我和你好了之后背叛你，闹出的这些乱子，我总得收拾这个残局吧。这我当然知道，不然我也不会这么客气。不过，你以后不要再去接秦月了。孩子的事儿，看他的态度再说，不能因为这件事情，总是让我们之间这么不愉快。 喂，我，你说话呀！我告诉你，我在医院呢，刚做完 B 超，医生说我肚子里的孩子很好，就是缺乏营养。 还不说话，那我挂了。我是魏明的妻子，找我什么事情？我想见见你。 好啊，我也想和你谈谈，在哪里见面？你发我手机短信吧。